中午12点多，救护车紧急出动，一到场，一群人蹲在路边，其中一名男子躺在地上，其他人帮忙 CPR 急救。通报救护的患者是一名47岁林姓男子，中午和妈妈到高雄三民区和娘家亲友聚餐吃饭，但车花枝丸突然倒地不起，疑似遭花枝丸噎住，当场没有生命迹象，送医抢救不治。是那个丸子哈，它是好像。 不料趁一个两个，发现他淹到的时候，他马上手脚没力。警方到现场发现民宅骑楼下摆了聚餐的桌子，家人转述林姓男子情绪不稳，吃饭比较急，吃花枝丸被噎住，第一时间用哈姆利克法急救，送医后医生取出花枝丸，但男子仍然没有起色，家属放弃治疗。使用花枝丸不幸噎到。 经送医抢救后能无效。过年初二回娘家，没想到男子吃花枝丸被噎住送命，男子的母亲悲痛难过。而进一步死亡原因还要调查。记者高雄综合报道。我是徐国豪，在中视新闻首次坐上主播台，体会到播报新闻所需要的稳健台风，以及掌握突发及时新闻的随机应变。为观众播报最及时的新闻，就是展现专业的时刻。 更多新闻，请锁定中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哦。